因为我在戏里面饰演的是一个外送员，我要送一个13楼的餐点。你的外送都超过15分钟。外送员真的非常的不简单。回味8年，公式在推贺岁喜剧《白日梦外送王》，要来电影黄土导演洪子选执导，由何浩晨、卜学亮、孔令元、巫建和、曾少宗、郭圆圆主演，展开一场线上甜点店拍卖赛。动作喜剧《白日梦外送王》剧情描述：饰演热血外送员的何浩晨，家中热炒店的生意受到疫情影响，他为了帮助不得志的厨师老爸，只好向高中同学、新创公司 CEO 巫建和借钱。而巫建和又发动了一场线上甜点店拍卖赛，过程中让热血外送员、酷妹 YouTuber、懒散厨师老爸凑在了一起，一同抵抗暗中的恶意与陷害。欢迎，不是说不用女的，要男女平权，不可以再有这种古板的想法。戏里面是儿子，而且讲实在，如果有这么帅的儿子的话，那应该我的人生过程会更快乐一点。我决定要来卖牛力，跟牛屎有关吗？希望新的一年也可以带给大家更多。正能量这样子，奖金有百万呢。做梦的时候想一想，《白日梦外送王》将在除夕晚间10点于公视频道播出，公视家同步上架，绝对是除夕夜最适合配年夜饭的喜剧哦。